本土的病例持续增加，昨天是2686嘛，今天2969。本土病例每天创新高，已经逼近3000。新增6名中症患者，三男三女，年龄在50到90岁，属于中高龄族群。其中两人接种完第三剂，另外两人完全没有接种过任何疫苗。患者的血氧浓度低，共通点是都有慢性病史，目前住院使用瑞德西韦治疗中。眼见确诊数天天上升，甚至月底可能破万例，防疫战略要怎么做？我们希望控制那个增加的速度放慢，那目前这个增加的速度没有超出我们说的砰的一下几万人，但一定会持续增加，就像其他国家一样，经过这一段之后就是非常正常的生活，就会国内国境开放等等就会来，请大家一起做好准备。对比世界各国的染疫率，日本确诊人数达748万，约4%，美国约人口的25%，韩国32%，法国、丹麦甚至更高。台湾目前只有约0.17%。20%的话，就等于台湾有460万嘛，哈，470万人是染过疫。目前台湾的染疫率是每10万人170人，比例仍非常低。指挥中心推估，共存之下的染疫状况得有470万人染疫，才有机会达到群体免疫。要与病毒共存，那大部分的国家都是走到所谓的时势所逼，就你的工位的量能已经不行了，那大家会选择就是说，在前端的这样的疫情的控制，就把力气花小一点，把后端在住院医疗轻重的分流做好。我只能说到15、20的时候，那你就是实质的共存了。接受与病毒共存，目前只能逐步让疫情缓缓上升，以时间换取空间，也保留医疗量能给需要的人。经新闻刘泽渊开讯采访报道。